石头也能找着了，小石头更愿意玩这游戏了。我们家小石头更喜欢玩这游戏了。啊，来看一下子。啊。什么？我来，我能整上，我能整上，这玩意儿充不上啊，不开机。你别管它充了，你别拿下来。我没拿下来。这得半小时吧。妈呀，半小时。我那个充不上，我那个拿那个充不上啊，那个我必须拿它充开机，没有电了手机。来，石头来，给小石找直接陪着用这个东西，用这个啊，嗯，石头来。今天谁洗澡最快呀？今天洗澡最快，是不是老大吗？对呀、啊。老大找最快吧？对呀、啊。老大找最快，咱一会儿让老大再来一遍家伙啊！咱们今天第一名再来一遍，老大找是最快的，最快一次多少秒？什么十几秒吧？没有十几秒。一秒。啊？一秒。写地下，然后一二三，他就那个啥了。啊。石榴脚咋了？石榴脚他总、啊、总那个啥？啊、总崴。你干啥你、啊？小石榴愿意玩，起来。今天你好像狼外婆。不行，他这个你得给他那啥一点。哎呀。就行了啊！你给他两个绳一块儿搂。嗯，不行，这玩意儿还往这边塞，我塞。小石头耳朵有意思，那小石头耳朵呀。嗯，好、啊，这个可以了吧，媳妇儿，这个看不见了啊。来，媳妇儿，来，那小零食放这儿来，他肯定看不见，媳妇儿。一二三，好、啊，一，二。我的妈呀！找着了。你小侄找的也快，啊？嗯呢。小侄找的也快。再来一次。啊！来，直接用这个再来一次。干见老大。差点啊，家爸，老大是最快的。老大今天是两秒吧？啊、哦，老大今天是两秒吧？他的确看不见。来，石头，好，你再给撇掉，你撇那手去呗，撇那手去，石头来啊，好，准备好了，撇吧，一、二、三，小石头脚没事儿啊，他那脚是。哎，你看他挺厉害的，你看小石不往下扒眼睛，他挺厉害，是不是？他不往下扒眼睛，你看着啊，再撇一个啊，看着啊，一二三，去，操，撞墙了，哎呦，又撞墙了，你看。多厉害，小石多厉害啊！石头厉害，好了，咱们，哎呀，一二三，哎呀，石头，石头找着了，
个啥？干啥？狼威虎。三个。小心小心啊！谁来？谁来？你看这不脚挺好的吗？这脚，看见吗？他有的时候装的。没事啊，看着啊，过来，谁来？快点，好好。谁来？来，第一。看见了吗？来来来，谁来？看到了吗？好的，快点。是好的吧，他的腿。一二三，看了吧？对他习惯性动作，以前对在杭州的时候给他拍片没毛病。你看他腿没事儿，他有的时候他就装，你知道吧？他老装那样。你看，现在不也没事吗？啊，他跑得快啊！看见了吗？看这俩腿，他俩腿是都着劲儿的啊！看见了吗？他有的是这样装的，他习惯了。对他有的时候他就愿意抬腿这样、你知道他为什么愿意那么走吗？媳妇儿，他冬天在外面吧，这脚凉，冻脚啊，补点钙片。咱狗不缺钙，家人们啊，欢迎来到我们直播间。